超大嘴巴，一口吞进美食，完全不管帅哥就在眼前，让谢霆锋实在忍不住笑意。还记得用上洪荒之力的中国大陆游泳选手傅园慧吗？这回他和偶像男星李治廷受邀登上谢霆锋主持的美食实境节目。这次的目的终于来了，我就想抖一抖，想颤抖一下，然后想摇摆摇摆。化身吃货，完全忽略谢霆锋优雅用餐的样子，这丰富夸张的表情还有浮夸吃相，都让谢霆锋难以忘怀。太厉害了！你会对自己的能力吃惊的吗？有的时候？没有，我觉得非常爽。那就是对的，那就是对的。但他们都说我有的丑。谁说你有的丑啊？你们俩都会打，谁说你有的丑？天真烂漫的洪荒少女有双男神护体，真的有够幸福。个性豪迈直爽的傅园慧，其实一开始看到谢霆锋还是不免有些腼腆，但私下却透露有点好笑的事。我妈妈好像是特别喜欢王福，真的。不管是抽泣式笑声，还是无法冷静的个性，傅园慧真的很有综艺潜能。搭上人来疯的李治廷，都让谢霆锋爆笑到无法招架。三圈送报道。